说声对不起。对不起。说你错了。我哪错了？用啥呀？还用啥？这整的是啥呀？这不走着该烧饭吗？这有食欲吗？这玩意儿走着你就炒点辣椒，吃点大米饭，老香了。整的你这哪管整点蒜酱蘸蒜酱吃也行啊，一点食欲没有。这啥呀？那西红柿炒鸡蛋。我还不认识啊。那不扒皮吗？是啊。扒皮干啥？那皮老有营养了。我吃柿子过敏。你答吧。皮有营养，都给你。我好不？吃吧。鸡蛋糕搁筷子喝呀？说对不对？下午能整硬干的吗？这干啥呀？我家本身没有了，你就搁饭勺喝呗。没有买呀，没有了。知道了。这鸡到哪了？那不你是说吃糖心儿吗？特意给你煮的。蒸鸡蛋糕完还整糖心蛋，你咋想的呀？错了。整走了。我今儿不想吃糖心儿。扒了我肉干啥呀？你说开车给我前女友去了。这啥玩意儿？叫他给我倒酒。我错了。哎，你说我瞅你咋这来气？叫我走了，我炒辣椒，听明白没？明白了。我今儿吃醋过敏，你吃？知道了。我吃的是有点咸，你辣饭能给我点不？咸。我做的。我炒的。你整那咸干啥呀？你能放吃了呗？咋你想齁死我呀？没有。你吃鸡蛋过敏是吧？过敏。能吃不？行。这走着，下回别搁他家买了啊，太瘦了。知道了。我爱吃肥的。知道了。瘦的塞牙，肥的香。这鸡蛋糕咋这么大葱花味儿啊？这葱花的呢？搁啥葱花呀？这玩意儿你就搁点大虾，搁点海参一蒸，那多有营养啊！知道了。赶紧的给我整整，不行，过敏！我现在我瞅他都过敏。就整这我就看，你是拿我当猪喂呢？谁家猪能吃这好啊？咱家呗。说错了。错了。说声对不起。对不起。下个月来的。老婆做饭老公吃，上火菜单回去吃，不买口红不买包，给我家务我全包，老公挑事必须听，这样才能更年轻。整年轻就听话，听明白吗？没有。收拾吧，眯了。